好，各位亲爱的同学，各位老铁，我们现在来玩个奇门局。你们这样的哈，你们说下你自己哪一年出生的，因为民法它主要是用的啥呢？主要用的是年命啊，哪一年出生的，最好呢哪年哪月啊。这个陈永兴76年的，76年的是丙，是丙辰年。丙辰年呢，这个奇门局，丙呢落在艮八宫。你现在很苦恼，陈永兴，你现在很苦恼啊，因为艮八宫它属于空亡啊。你现在呢做事想挣钱，想自己搞一个独立的公司，而且默默的去搞，可惜呢现在很茫然，同时你的身体也不太好，你的脾胃不好，肠胃你有肠炎。这个陈永兴反馈一下啊，你的老婆在这个月腿脚还受伤了，你老婆呢没有精神，身体不好，你现在很茫然啊，陈永兴，你想做的事，想去开公司做，但你落实不了，因为你的年命落在了艮宫，处于空亡啊。啊，你老婆2019年没了，我操，这个上面显示有灾呀，我没想到啊，没了没了，查一查是不是19年的戊月，戊月，是不是农历的3月？反正老婆不顺哦，不安呢，而且坟地的风水也不太好。坟地的风水旁边有电线杆，南边就有电线杆，南边不出90米必有电线杆。那就是哦，公墓，公墓南面不出90米是不是有电线杆或者电灯呢？回忆一下啊，朝西去，朝西去有路灯，有一条弯曲的路，还有水沟，还有水沟，有旗杆是吧，金属的旗杆，杆状之物。你今年还是比较辛苦的啊，今年比较辛苦，今年内心啊烦恼是多，犯口舌，而且别人差了一笔钱，你非常想给他要回来，或者别人少你的一笔财务的往来，你想把他要回来啊。想想可有此事，陈永兴，我一个个来啊。你们人放的太多了，这不好找。
这个配员美相，配员美相在吧？八四年的，八四年都是甲子啊，甲子都要走戊啊，找戊啊，找戊。那么，这个戊落在呢？哦，我没有给大家，没有给大家看我这个局啊，我给你瞅一瞅这个局，我随便找了一个局给大家看一看啊，随便找了一个局啊。我刚才忘了把这个局截图发到群里了，搞忘了啊。这个配员美相，2017年你的财运还是非常不错的，你干了一些骚操作，而且你所操作的挣的都是偏财，真的是偏财呀！什么叫偏财呀？靠一些推广销售有关的偏财，你老公，2021年有官司，2021年有口舌是非，你反馈啊，是文书上的争端。反馈啊，因为这个视频呢，它是有延时的，离职了是不是啊？是不是是非啊？文书上的事嘛，因为进门嘛。跟21年进门破，我来看啥时候啊？21年，戊己庚辛壬癸甲乙，是不是秋天呢？配员，你老公是不是在秋天，农历的8月前后离职的？或者到那个时候才把离职的手续搞定的？工作早开门，辛死了，死门见辛，辛死了，是的，是不是？所以同学们可以看到民法是不是很到位啊？把时间给它掐住，把月份给它掐住啊！我一个个来找哈，我这个是高难度哎，铁子们，我是拿一个局，拿一个啥时候的局，懒得现场起啊。等到时隔不久，我们的排盘软件出来过以后，可以现场搞啊。人很多啊。我一个个挑吧，哈，这上面还得朝前翻，很麻烦。这个三合命三元是哪位？三合命三元，三合命三元在吧？你是个教书先生，是个教风水的教书先生。你从2017年开始，你就开始教风水了，讲课了，是不是这样的？三合命三元，
你勾陈，回忆是不是这样的？讲课没有啊？为啥呀？你是戊辰年的，你年命是戊，你周有坎宫，临天府星，天府星就是教书啊，带杜门，杜门也开始教书，而且杜门还代表会计、财务，你搞过销售，搞过收账的买卖，做账本，三合命三元反馈。你一七年是不是讲课了？搞过销售是不是啊？收过账吗？有杜门嘛？这戊，暗干中间也是戊，戊就是财嘛，资金嘛。你今年转运了，今年就好多了。今年什么时候开始转运？我来看啊，戊、己、庚、辛、壬、癸、甲、乙、丙、丁。哇靠！今年腊月份开始，腊月份开始，腊月份开始呢，你呢？今年的腊月份啊，年底的时候要转运啊。明年的时候，明年的时候有伤灾。明年呢？明年有伤灾哦，兄弟哦。卯月，上个月不好啊，上个月财运差呀。上个月想合作，有合作的事，就是卯月的时候有合作的事，三合三元，但合作的买卖谈的都不好，而且还破财。你上个月应该投机破财，有投机的买卖，搞投机啊，搞不正规的买卖，摆不上台面的事。三合命三元怎么样？农历二月，哦，你说你二月还好啊？不对啊，你二月有钱挣吗？你二月是应该破财呀。你二月是根门破呀，乙家根不是合作吗？对不对？朱雀不是忽悠吗？鸣叫啊，很简单，搞到钱都没了。哦，卯月布局了是吧？我靠，这布局了另当别论啊。布局是阴的，玩了一个太阴过来，借了一个太阴啊，处理了。卯月是咋布局的，兄弟？你本来卯月应该差的。你三月还有口舌是非哦，三月这个入木了，三月入木了，有本事舍不出来，还有口舌是非。农历的三月啊，有口舌是非是不是？这个口舌是非应该是戊日发生的。今天是什么日子啊，同学们？你们查一查戊日。来点掌声，宝子们！臭宝们啊，戊日，你这个口舌是非是戊日，今天是癸日是吧？今天是癸日，找戊日，戊日引发的癸日，今天癸几啊？4月19号啊，癸日。
今天是癸丑还是癸啥？癸丑癸。十九号戊日，十九号、十八号、十七号、十六号、十五号、十四号，我给你印一下啊，是不是十四号惹的麻烦？三合命三元，是不是十四号惹的麻烦？小丑宝，金门是口舌是非嘛，而且门破。你自己找一找去啊。这个空间优化附属井是丙寅年的，丙寅年的，丙寅年年命是丙啊。你最近心情很不爽，很不爽啊。为啥呢？年命落到艮宫去了，临空亡，最近不爽。最近还犯口舌是非啊，而且心中想动啊，想跑路啊，想开辟一个新空间。财上也不利啊，财上也不利啊。业务难以拓展，因为丙火这个丙奇啊落艮宫临空亡，丙奇落艮宫，你是丙寅年的嘛，丙奇落艮宫临空亡，这是空亡宫啊，子丑空嘛，辰月不爽啊，兄弟啊，因为丙辛化合嘛，合住了。你在我的东南方，九地为风水，为看风水，看风水还产生了分歧，也就在前几天，4月14号前后，4月14号，或者是4月4号，就是。清明以后啊，就那个阶段呢，一个单子跑了是吧？好，铁子们，你们的小巴掌要拍一拍啊！我来演示一下啊，现场段演示一下，我这玩的有点高难度啊。三合命三元，牛逼闪闪吧！我初步让你们感受一下民法奇门。我这是随便搞了一个局啊，懒得起局啊，随便搞了一个局。先玩一玩，回头我来截图，把这个局图截到群里面去，你们去看一看啊。我再断一个。我在翻这个光明，1981年的光明，光明在不在？光明，小臭宝们现在是不是非常有信心啊？我来看那个光明是谁啊？光明，光明81年的，一年命是辛，你。是靠耍嘴巴皮子吃饭的，你的年命，我跟你说哈，同学们，我这里边不能用实干功，要断来意的时候直接用实干功就行了，实干落功。
我这因为是随手找的局，只好从年命，年命你心在金门，屁股下面做财，但是入木了，财没有激活出来，所以财比较差呀。这边挣钱那边走啊，搞销售的，你以后搞风水也不错啊，光明啊。讲实话，你今年是个转运的开始，今年是转运的开始，尤其是从辰月搞的米吃了，搞的业务搞的单了，私私密密搞的，光明是不是接的业务挣了小钱了？就这个月啊，我来给你看哪一天挣的钱了啊。开市做生意找生门，找生门呢、啊、哎呦我操，生门挤地盘是挤，多简单呢、啊！一二三四甲辰，一甲乙丙丁戊己己酉日，己酉日，十九、十八、十七、十六、十五，四月十五号，四月十五号那天是不是搞了钱了？啊，最近还在收账是吧？收账你最近能不能收过来？哎呦我靠，你最近还收不过来啊。收账要找什么？要找商门。商门在炫你，你最近要钱要不来啊兄弟啊。你遇到一个赖皮了，这是一个合作的合同和文书有关的，哦，法院的执行啊，我操，不好要哎，商门呐、啊，不好要啊，都开始打官司了，是不是？都开始打官司了，你想这个钱能好要吗？金门也代表官司啊，我来再找一个，我们可以看到民法七门牛逼不牛逼啊，铁子们，啊？民法七门牛逼不牛逼？啊，光明啊，你在四月十五号有前进，你给我查查你的微信。光明，牛逼吧？来，铁子们，谁在上？再上，再上。这里有星星是乙亥年的啊，星星好，这里有星星，乙亥年的，我操，兄弟，我问你个事啊，你不是不是跑过运输啊，或搞过物流有关的事情啊，开个车到处跑啊？这个星星啊。来点掌声，他说去年是的，来点掌声。牛逼吧？他年命临商门又带天中心嘛，肯定到处乱跑嘛，对不对？他不是个好开着车到处跑嘛，而且他要不讲去年了，去年就出来了。去年是癸卯，以地盘天干定一期，是不是癸啊？去年是癸卯，你是男的是女的？
你是男的是女的，你的老公是大单位的，不是政府单位就是开公司的，做买卖的，哦，那你就是你的老婆了。但是做的不顺心啊，做的不顺心，你的对象我操，你老婆不是开公司就是搞啥的，做的不顺心也对耶。开公司嘛。哦，妈，你是小赵啊，我搞不清楚啊。赵经理啊，赵经理，从这个气门上可以看哈，你今年的时候辛苦之财，辛苦之财呀，这也才坐不到自己的屁股底下，因为物意临空亡，辛苦之财。所以在这个直播中间啊，我有时不知道是哪位老铁啊，不知道啊。山水抚琴，93年的山水抚琴，鬼。你牛逼啊！你命中带贵星。但是坎坷不顺，尤其是2021年，你绝对坎坷不顺。哎，2020年你坎坷不顺的，山水抚琴。啊？你不扯淡吗？你不刚才不讲93年的吗？你93年怎么能是壬申呢？啊，立春前出的，你不扯淡吗？对不对？啊，你是做生意的，你注定要做生意啊。这个小屁孩，你注定是做生意的，你是壬申年的就做生意，年命周游中午，你现在安藏守静，啥也别找。啥也别干呢，干不了啊！你目前很迷茫，想做，你是不是参与做过土特产的生意啊？凯杰，你在哪地方的人？我现在不能问你年命了，因为年命都用了一遍了。你是哪地方的人？我要知道你在霍丘，在此刻我什么方向啊？山水抚琴，你记住啊，你这一生只能做生意了，你做不了官，知道吧？你志向高远，但是呢，搞不出来。你93年的小啊，小屁孩，最终是要做。凯杰，东北方。凯杰，你有尿道炎。凯杰，你有尿道炎。你有肠炎，
反馈。你腿好疼，腿上有疤，左腿有疤，凯杰反馈啊。抓紧时间反馈，有疤是不是？来点掌声。尿道炎是不是得过？前年就有尿道炎，肠胃不好是不是？你现在运势也不好呀，兄弟，你运势也不好。我告诉你啊，这个奇门局显示你必须要拜神佛，你拜神佛才能好起来。上香火拜神佛，对，八看死门，对。上香火拜神佛才能运势好起来啊。你有阴气啊，沾了阴气啊。你去年到南方看一个车祸而亡的人，沾了阴气啊，癸卯年啊，癸卯年，癸卯年的闰月，去年甲乙丙丁戊己。庚辛壬，去年下半年秋天九月左右，是不是你去看一个人，他死了，出车祸死的，沾了阴气了，兄弟。奇门局上可以这么看。回忆回忆啊。这个没有啊，哎，肯定有，我跟你说，我推断出来，去年就有，去年的下半年肯定有，你想一想就想出来了。在一个交叉路，南方交叉路转弯，朝东南是个丁字路，你自己想一想，路边有水沟啊，有水排水区，排水区啊，兄弟啊，你今天不碰车就是要碰到肩膀头，你要么就是九号，要么就是今天身体要么被碰伤了，要么就是碰车了。凯杰反馈，是不是打球被砸了？同学们，来点掌声。受伤了吗？是不是搞到肩膀去了？肩膀。是肩膀是不是？奇门牛逼吧？你要不是今天，要么就是九号。好，我现场演示一下奇门局，让你们找到快乐。好，演局先演到这啊。